说啊，我们说晚上好眠非常重要，但你知道吗？当你的枕边人会打呼的时候，你就无法一夜好眠。而且根据统计呢，台湾的民众会打呼的，不论大人、小孩、老人家，知道吗？这个比例蛮高的，45%。那你说小孩怎么会打呼呢？那事实上，我们从打呼这一件事情可以衍生出背后的意义，到底是不是有什么隐疾？我们是忽略它的呢？这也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我们今天要卫教大家，打呼这件事情是很重要的啊。我们今天来帮我们卫教的医生就是耳鼻喉科的郑博文主任，欢迎。大家好。主任，他今天要好好来帮助我们。你今天看起来有点像神话一哥哦，应该不会吧？你要多多跟我们分享哦。好，还资料姐，嗨，大家好。段玲 ，Hello， 大家好。凤文，大家好。好的，请问一下自己会打呼的请举手。医生真承认啊，就是你怎么知道你会打呼呢？太太有说过啊。那你怎么知道太太说的是真的呢？因为我太太不会骗我啊。那你太太有什么抱怨吗？没有啊，没有，完全没有抱怨。哦，真的啊？因为干嘛跟你说你会打呼？就是有时候我问他说我会不会打呼啊，他就说会啊。哦，是哦，好吧，那我们有圈插牌嘛？对，我们自己都不会打呼嘛，对不对？因为老公也没跟我们说我们会打呼嘛。老公没有跟我们说过嘛。对啊，其实自己也不太知道。在没换老公之前，目前这个没说了。因为我每次说我老公说奇怪，你怎么以前不会打呼？这5年来渐渐的打呼越来越大声。我老公都说。哪有你才会打呼？我说我哪有会打呼，我没有会打呼。我说不然我以后打呼的时候你帮我录下来。他到现在都还没有录过，表示我根本不会打呼。但是我有录过他真的会打呼。我这样比下来你比较闲呢。因为我老公很好睡，一睡着我就马上拍下来，而且声音还不一样。对，你知道声音有那种，你知道有时候火车像交响乐一样。对，有时候是交响乐这样子。好，请问一下3位，老公会打呼的请举拳。无一幸免哎，那我老公很不想要我来上这一集，真的真的，我事先有跟他预告了，他就很不想我来上这一集。你有跟老公先说你要来谈这个主题？对呀，总是要告知他一下，不然在电视上谈他的缺点，这不是缺点，这是我们要共同去面对的。这很多人都有啊。是，那自由姐你为什么举中间？因为我很为难，就是我老公其实刚结婚的时候他是没有打呼的，但是我这几年发现他。前一阵子比较胖的时候，他就很容易打呼。然后他是喝了酒的时候也容易打呼，而且打呼会打很久，是这样吗？不晓得。但是他有时候又不会打呼，就是很诡异，你知道？也不知道他为什么。那他就是打呼的频率是10次有几次？10次大概，如果没有喝酒的话，其实应该大概只有2、3次。但是只要喝酒，一定打呼。OK， 好，那冠霖呢？你老公是什么样状况？我老公是从我认识他第一天开始就打呼所以我都觉得我是真爱，还愿意跟他结婚。可是他那打呼会影响到你睡不着吗？我觉得一定会，因为我老公是天生过敏性鼻炎很严重所以他其实我觉得他应该也很不舒服。那你过敏的人，其实他就是已经呼吸很不畅通嘛。那不管是他浅眠或者他可能熟睡，他的那个打呼的频率的那个高低音还会不太一样，就是都会打呼，对，只是声音不一样，频率不一样，大小不一样。但因为我爸也蛮丰富的我爸以前也就是会打呼的人所以我就从小接受度比较高。对，因为听习惯了，就觉得好吧，好像男生好像天生都会打呼，是这样子吗？医生？因为我爸爸其实就是声响也不小。所以其实我从小好像也觉得说，好像蛮正常的。是哦。但是因为我老公结婚前10年，觉得感觉都很安静，我就觉得真好啊，鼻子蛮好的。谁知道怎么好像还会改变哦？等一下再请教一下郑主任。好，那慧文，你老公是？我的反差就是从结婚之后开始，因为之前呢没有发现有这个状况嘛。然后我先其实老实讲，长得还蛮斯文帅气这样子。然后呢，可是就是结了婚之后，第一天就发现。为什么他睡觉居然像换了一个人一样，就是幻灭了？对，就是他的呼声还蛮大声的，而且因为他就是睡得很快很熟，所以他自己完全不知道。然后，但是他不是整夜都这样子。
那所以他就是在睡眠的就是刚进入睡眠期的那个状态的时候，他会打呼，然后比较大声。那稍微让他动一下，后来我发现动一下之后，就是要一个睡姿，他就会好了，就是把它推过去，让他换一个方向，会好一下下，会好一下。然后就要趁那时候赶快睡觉，对，因为如果不趁那时候赶快睡的话，他接下来又开始打呼，我们又睡不着，然后就再翻他。对，那冠霖，你老公的打呼声，你可以模仿一下吗？哦，我老公那个我觉得也有点难的，但是可以想象一下，就是那个头拉苦哦，从你耳朵旁边这样轰这样过去，尤其当我们正想睡的时候，然后你突然被人家很大的声响就是震醒。我觉得那个情绪真的你自己都觉得变得很差。那你会用什么方法去弄他？我也是会撞他。但是我跟你讲，你知道真的会天生很会打呼的人啊，他可能也许会他自己会知道，是他会觉得不好意思，然后会突然醒过来，发生什么事这样，然后等一下他熟睡之后，又开始了。而且，真的有不少人是被自己打呼声给吓醒的，好像会，这样对。你说很像的，你知道？你学得很像啊你！为什么真的会打呼呢？我们都知道。哎，真的，你模仿一下小亮哥，快点。我老公的打呼。我跟你讲，我老公打呼比较恐怖，就是我为什么会被他吓？因为他只要一打呼，我就会生气。不是因为让我睡不着，是因为我会很害怕。因为像我公公就很会打呼，然后我公公打呼是那种，他只要开始睡，他就会开始这样一直拱，然后拱很大声哦。那个我们在我的楼上房间或者是我婆婆的房间，我们都一定听得见。但是他就是这么远都还听得见，很大声，穿墙音。对，但是他就是很有频率的在那边打呼，打一个晚上打到他睡醒。所以其实我们听到他开始打呼，我们是放心的，就表示他有呼吸，你知道吗？不要跟他滚，我们不要吵他。但是我跟你讲，我老公就不一样，就像我讲，他不是每天打呼，然后他就是喝醉酒，然后就会睡得很沉，然后就开始这样，有点像那种引擎在发动的声音，但是他会忽然很大声，然后会忽然小声，然后忽然不见。那这样就会担心啊。然后忽然不见的时候，我就会赶快起来想说，你有去摸他鼻子下面吗？我真的摸过，还有没有鼻屎？我会先看他有没有那个胸口有没有在动，然后紧张，然后就会很紧张，你这样，然后就摸摸看看他。那有时候看他，有时候靠太近，他会忽然醒过来，他就说你要干嘛？我说我没有要干嘛，你打呼，你知道吗？对他以为我想干嘛，他真的想太多，是你吓他，他吓你。那好几次这样，我就说你可不可以不要打呼？他说我没有啊，我没有打呼，因为他好像听不到自己打呼，除非就是像我刚刚模仿那个，就是被自己吓到。对他不会，可被自己吓到，好像又是有一种类似像我们腿抽一下那种感觉，他醒来，他好像也听不到。我觉得那是缺氧吧，自己醒来是因为呼不到气吧。知道，我们就要问一下那个郑主任啊。那先问那个问题，就是为什么我老公以前不会打呼，然后这几年渐渐会打呼？通常是这样子啦，年纪轻的时候，嘣突然停了，然后突然像被自己的很大声，对，这就是啊。那这时候就是表示他为了要挣扎，他就会醒突然醒过来，对，还曾经鼻涕倒流到鼻窦炎，然后鼻窦炎说什么要去开刀，但是开刀什么后来又变中耳炎。